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号毛上校，一个专门每天很努力的为你们搜罗一些网证项目，还有被动收入的一个号毛上校。我们又见面了因为前一段时间呢，上校的 VPN 出了一点问题几天用不了，然后又加上我们这边最近下雨。所以呢也感冒了，病了几天，所以停更了一段时间没关系，现在上校又回来了。今天主要讲的是3个事情第一个呢就是这几天呢，上校还是一直在玩这个轮盘的。大家如果关注上校最早的那些朋友们呢，都这个是上校最早推荐的一个好羊毛这个大轮盘。这2天好像更新了之后，可以免费送2次，每次300次的免费抽轮盘一共就是600次今天上校就玩了600次然后现在抽到这么多的0.0038个冲上校还是在继续玩这个好，这个讲完第一个呢，现在讲第二个就是这个联合国之前上校也有介绍这个联合国这个软件最近更新了 1.10 版就是第2个版本我们上我们的联合国这个网站之后呢，它有的下载最新的版本下载最新的版本这边 1.10 版可以上它的 GitHub 上面下载也行。然后呢回到我们的主题名字，为什么说恭喜你掉进了去中心化的火币这个坑？火币这个坑是中国最大的薅羊毛区块链的交易所呢？为什么这样说呢？第一个就是大家都知道，前一段时间火币那个拔网线事件之后呢好多人都在 B 站那边哭啼啼的一个拔网线，一个缺德的行为所以说呢，再一次证明了火币它是这种私人交易所的是个中心化的。所以呢上到第3个呢，等一下会说的第3个就是介绍大家用这个S2出埃及记的这个钱包这个出埃及记的钱包主要是等一下会说的先说回第2个为什么说第2个呢？因为最近这个联合国这个 APP 上更新了之后呢，以前呢是 A 打 B 的。我举个例子，因为我最近是在挂 A 打 B A 打 B 是个比较有潜力的一个币。之前3个版本呢，它是10个币最低10个币是可以提的。然后最近 A 打 B 的升幅比较高上个版本的时候10个币是大概是7块人民币左右现在可以调上来10个人民币最高是14到15个人民币左右然后现在更新的版本之后，它改成了8个 A 打 B 就可以提了。然后现在更新了的版本之后呢，上校就在5月30号左右提了8个币当时这个账号是火币的当时还没注意火币这么坑，然后就提了8个币，本来打算转到去我们这个出埃及记这个钱包上面了然后呢，因为出埃及记这个钱包可以做质押这个出埃及记钱包是目前来说一个比较老的一个钱包了排名还是蛮前的。你现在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出埃及记这个排名有多少，等一下讲第3部分的时候再说本来上校呢想的是每刮到多少就马上提预防这个联合国这个刮矿软件突然间会被
黑客攻击或什么，所以商家都比较小心，有多少就马上提多少，转到去自己的那个钱包上面。转到自己钱包之后，想在这个出埃及记这里再做质押，等一下可以说到质押啊。做质押的时候就不用我的币一直压在这个联合国，有多少就提多少，边做质押的同时可以挂，可以分出可以用质押来产生的币，同时我这个联合国的同时也可以再挂，就是说两步同时挂哈。然后呢，为什么说它火币那么坑呢？因为我提这个联合国提币的时候是速度蛮快的，大概是2-3分钟左右就付款成功了啊。然后我点进来其实就这个网站啊，点进来之后，它就可以看到我这个哈值可以看到我的转币成不成功啊。它这里显示它已经转出了多少个币，这个时间段啊，我的是6点多，相当于他们美国时间10点多，他们那边时间转出来的时候，我这个8.13个币，8.1354849就这个所以说它已经转了，我这边已经收到了所以它这个平台发送币是成功的。然后呢，我本来想在火币这里提出来去出埃及记这边的时候呢，一直等不到它的入账记录等了1个晚上都等不到。然后我就去查为什么还没等得到呢？原来坑就在这里，它呢就是一定要充值币，这里写着很小的一个字，最小充值10个 A 打币小于这个10个 A 打币的话不会上账，同时无法退回给你这个就等于说我充的这8个币进来不到它的10个 A 打币，那这个8个币就等于是白白送了给火币了然后当时我提的时候没注意，然后去找客服去追的时候，我就问为什么你这个交易所本来就是有带钱包这个功能的人家好多充0.0几个币都能到账他就为什么一定要10个币或者很多平台都能到账，为什么就不能小于10个币？要小于10个币又不能退回来？他客服就说他这几个币呢这几个币他们那边也没到账，到他们平台那边是到了区块那边，还没到他们账。那到区块那边，那等于是在云上面飘着了所以他们又没承认说他们的币已经到了他们平台，就是说不承认他们到了他们平台。然后我说如果这种情况怎么解决呢？他就一直转说已经为我创建的工单，就是又推给下一个客服，然后推给下一个客服呢，其实他这个创建工单就是大事跨小，小事跨我转来转去走流程其实我就是说不要走几个圈又退不回来，手续费他们火币会又平时照样会收出问题的时候连一个上账到账的解决不了他们就说为我创建一个工单有专人会答复，然后等了2-3天还没有一个正面的回复，那就是说这个事情白搞了，搞不了了，充了8个币给他
白送了8个币给他，而且这个8个币我用了2台电脑刮了，就是用 CPU 刮大概刮了2个月左右吧，白整的所以呢，经过火币几次最近的一个拔网事件，再加上我无意当中又发现他这个 buff，小于10个币直接送给他了也不知道坑了多少个人，所以呢，我建议我个人我不建议你们，我个人以后都不会用火币这个平台的就是个坑，也不知坑了多久了早几年也坑过一次的好像也是拔网线一个事件吧这里火币这里就说完了希望大家以后注意点。好，我们接下来重点说第3部分，就是这个 SO-DUS 这个零钱包为什么说出埃及记这个零钱包为什么推荐这个零钱包呢这个零钱包安不安全呢？我们直接把这个网址搞进来，在我们这里我这里已经打开了来它有一个电脑端还有手机端我们来看一下它安不安全呢？这个钱包我们来这里看一下这个网站最好的加密货币的钱包有什么呢？有这个 Netjin、Nalos 硬钱包类，还有软钱包类软钱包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上市这个 Coinbase 这个也比较它能拿到9.1分已经是很高了这个是我们目前来说最大的一个交易平台硬钱包的意思就是用 U 盘形式的一个硬钱包软钱包就是用APP 或者软件的热钱包或冷钱包它的这里呢一共有几个排名？1、2、3、4、5、6、7它呢SO-DUS 是排到第7名的其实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公司的介绍我这里已经打开了公司介绍我这里翻译成中文这个出埃及记呢它是成立于15年的一共更新了200个版本每2周就更新一次，支持的加密货币100种以上全球都已经有好多人用了而且它的可靠性还有软件的设计封面呢都比较美观我这边已经安装了我们来试一下怎么来体验它的安装过程我进它的这个download之后呢，这里download之后呢，就在我这个页面，然后有电脑端还有手机端，选择你相应的系统Apple 或者安卓然后呢，我这里下载完了。我这个电脑已经是安装过了一次了，所以呢，它是有一个我之前的一个账号，我之前一个账号也充值过200多个币当时是以7块左右的7块人民币左右的一个价格买入的，买的不多2000人民币左右也是做质押的我这里安装过一次了，所以呢，我这个电脑呢有相应的一个冷钱包的一个数据存档的我一段时间操作过一次的，它就会自动备份的这里有自动会备份一次的，所以呢，我这里是要示范操作的，我就用一台新的机器这个电脑是没有安装过的，我现在是远程控制它我们来安装一次个过程，简单双击安装主要就是看它的界面。好，我这里安装完之后呢，进来之后呢，我在这里显示的就是创建我的第一个交易，还有恢复我之前的一个已经有的账户
我这里就点一个然后呢，我现在是没有账号的一个空的钱包，我怎么添加我的一个钱包呢？就在这里设置这里设置这里bear，这里呢是所有我的账号密码，我就随便打一个好，这里呢就有我的12个助记词，这12个助记词呢一定不能给到别人，最好是你用笔记本手写抄出来，或者直接打印出来存在你的那个保险柜上面千万不能给人家。然后这10个助记词呢也是用来恢复你在别的电脑上面或者手机端上面登录的时候，就是需要这10个助记词，就相当于的账号跟密码就不像我们平时要登录账号跟密码，它就直接输入12个助记词，相当于你的账号密码了。所以呢，这个12个助记词千万不能给到你不信用的人，或存到你的电脑上面，联网的电脑上面，最好就是手写下来，放到你觉得安全的地方我这里已经有了这个行动 yes 哎呀，我刚才没有那个备份，我就我现在是一个新账号，所以呢这个也没所谓的我这里就简单的把这个助记词保存下来。这个我这个就是只是个演示的账号，所以也不太重要我也不会在这个账号上面转账存钱的我们就登录进去OK 好，这我们的账号已经创建成功了然后呢，怎么去质押呢？就是直接点到它，你把币充进来之后呢，我这里还没有币，所以呢它需要我先转币过来。充了币之后呢，它就会选择你要质押多少个币，就像刚才那里显示的一样这里显示的一样多少个币，几个月之后下一步就 OK 了就这么简单。好，还有这里要说明一下的就是我们的质押跟我们平时做银行的理财基金投资是不一样的质押呢，它是利息加本金去滚的，然后银行是本金去滚利息的。比如说我1万块存3个月，然后1万块到第一个月的时候，我的利息是50块，然后它是按第一个1万块去算利息，然后第二个月还是按1万块去算利息然后第二个月还是拿50块，就3个月等于是150左右利息。然后呢，质押它是不一样的质押它是本金加利息同时去滚打比方说1万块1万块本金存3个月的话，第一个月拿50块利息，然后第二个月呢，它是按10050块来再去算它的利息再去滚那么第二个月呢就是11100几11110几块这样子然后第3个月呢就继续去第3个月的本金呢就是11100多的本金再去算利息，本金加利息。然后呢，质押呢，它还有个优点呢，就是它可以随时可以提出来银行的那个利息呢就不能，你去做基金理财那是锁期的比如说支付宝也是锁期的然后现在的这个
质押的这个利率呢是比银行的是要高好多的银行是3.6而且是长期的话是3.6，然后质押呢，无论你是做1个月的短期或者做24个月的长期也是按这个利率收基金理财那都是按长短期，你时间越短，你的利息就会越低所以呢，我是觉得有钱呢，还是可以做一下质押理财同时你质押的时候，你比如说你质押的时候买的金币是8块钱买回来的，然后等你比方说我放1年12个月的话，到时候你放出去的那个价格就不是按你8块钱的那个价格去卖的，是按当时你卖出去的浮动。比如说你当下放出去的时候是涨了3倍24块钱到时候是24块钱再加上你的比如说1万个币，然后1万个币放了10个月，然后再加上这个11420几个币 A 打币，然后再算下你的浮动，那就这个质押的那个利润还是蛮高的所以呢，我是比较喜欢做质押。同时呢，它的钱是随时可以拿出来的同时呢，还有一个注意的风险，就是你质押的时候是8块钱买进来的，有可能是掉了5块钱，掉到5块钱价格，也有可能是掉了是升上来14块钱的价格所以呢如果你做质押的话最好是做中长期的去做理财投资等到币升你涨了之后再去放出去转卖好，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地方要说明的就是这个网站呢，它刚才是显示的是每2周就会更新一次相当于安全。然后呢这个网站它是不需要翻墙的，直接可以上的需要的你就直接下载你的版本。然后呢，苹果版本它也有，安卓版本呢，因为是需要 Google Pay 的Google Pay 的大陆的国家可能手机上就安装不了，我呢就直接已经下载了，帮大家下载下来之后放在信息栏下面，你们自己去下载就 OK 了，然后立马在视频上面自己注意一下然后呢接下来呢我就把这个软件下载下来安装在我的手机上面，我现在是手机投屏过来了然后我们操作一下，打开，好，打开过来之后就看到我们要把刚才那个12个助词词输入进来我们把刚才那12个助词词在这里我这里就打一下，这里大家我的后期就会处理一下，好，这里跳过然后打完之后呢就按登录。好，现在看到这个页面呢就跟电脑端是一模一样的，转钱个人账户一模一样的，这里就不再多去介绍，我们跳过去。目前来说呢，这个 S2 这个钱包呢，在中文上的一个介绍了我要是也不多目前来说我是比较早介绍这个钱包的一个人怎么去质押的一个过程相当于S2 我推荐它的原因就是主要是因为它比较安全而且它给到的这个 A 打 B 的一个利息比较高我3月份的时候是6.999几的忘记了
啊，主要会推荐这两个原因啊。那今天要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啊，希望大家喜欢的可以分享出去，为上校点一个免费的赞，作为一个小小的鼓励啊，谢谢大家，拜拜。